Tender shopper tongue jictinana, dix lumber kirba concert, tender ton beach, chermbe. Sambrando batam chidenders, Waladan Sav Lamar and Bochi, Dr. Shore Pamir Dan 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zonti. Cosson to Jing to Salde Sol Canons Dorsim Garabukers Pamakara Jimba Nukerna Sozra Nonia Tirtona Jatsa so Quarter Lama Namla Solvan de Zolan Zibi Gentun Chornita to Gilon Tonian Bim Tangava, not to the Tamber Ribi, Telejujan. Corndi Chukur Tobel Honchineba, Trimido Godzilla Jaula Solvan, the Hipshak and Chinandrola Gypsy, Trimido Godzilla to Tirams of the Water Honchin and Amkin Nam Jeruba. Jigmidala be Jaula Solvan de Haban Jictina one sugar to gentle Drova Tarla to the beat, the Honan Choro, Jitsa the Tondana Honchan and Aljurupa. Jigmid Jalvi Maker Solvan de Shertra Jalvi Tibo Shivala, not a tribute one sugar kawar. Someone from Chokdungala around to learn, and Jimmy the Chuji, one for Solovan, the Tomavaji, Dixon, Bouton, Mantle Manrung, some Donza the Erza Lama, Dixon Chuji. Tempinimi Javla Solovan, the Sam Chokchan Korung, Jerembamala, Ekanuzan, Churkiton Balon Chineba, Arngartan alone to the Zobali and Gilletsal, we're meeting a clown, Borosolvan, the Tonjidrgon Beef and Levas and Lapo, Semideriton, Jinbiran, Jelaston. Around Gompi Tutsaterni Patan, Hertuletium Shadba Voyon. Domizala, one barrage Chivajan, who had to Tambi Jansen Salons at the Pa, Lami, Javla, Solva, and the Cosson to Jeeves and Gila Dosol. Tonki der Gomba, Tobaresh and Gilo, Rexelon Case and Comets and Lap, choose the Domi, Tanyo Batan. Comes a Chirky over Roxy. Jim Chotamber, Jeeves on Jean, or new distant to Jelsa quartet and him, Chogman Soso, Calature Tonaba. Tartigo Dorjin, Chansar and Gonza, the woman Chiji, Potana, Tilsumusaji, Kanjingo, near the ransom chirkung, some toms at the back. Savlama Namla Solvan de Shertarazon Yelna Tabata Noster and Zumbi Simni de Tolobata Varto Water Salarongo Hibar Tirsma Dirsanamji Tuji Chimji Rangi de Tolovara Shenji Lo Namkata Nyambi Simchin Tamji Tonda Yonta Brazobi Sanji, Kevji here, Nata, Damba, Capital Dorjin Chanchimbo, Comfort, Katsin Daniela Tobersha. Te Tobershavich, Zobachimbo, Honchin, Yetik, Hondo, Tree, Consom Lami, Jalonton, Zimtin Dani, the name Chabrishibala, Tomer, Laton of Arthur, Jonton, Tamaran Jukton, Tonsum Ballet, Titombo, Laton to Sonia, Nibar Jonton Shaba kept. Nibar Jonton Shaba, Tenilla, Tomoshi, Mondo, Tamanango Mondo. Nyamlana Muzi Chal, Nilam poetry on some ballet, Titombo Sonia, Nibak kept. Anibat Manango, Tenilla, Lam Tamsi, Germer, dos Jabson Duvata, Tabachim Bushazim to the same Kilba, Gastina Digjo Dorjis and Gombi. Tankin Sosa by Mandel,
dutbje chikchar taqchur ba kasili soqsaq tobi kiran jilla shawi tabjin tarsim ba laminal jurtan tugyo pali titombo sonya ni ba kapt ni ba tin la shanchim chogde semti bi chatte la chamme je lo jwa ta shanchim chogde semti ba monjukal habsha zwa ta khsam yo bali titombo ni sonya ta khsam ba chamme je lo jwa kapt chamme je lo jwa ta la no sham ba de reko shanchi mombi lhapsha la lhapa tong jukbi lhapsha la lhapa ani yo pale na ti tombo sonne ani ban jukbi lhapsha jambu shaba kabte tela na jukbi lhapsha la par de shimba trig jimba ta saltum ta zupa ta tsundi ta samtan ta khirji par de shimba se 파르도 셈바 트기였는 그 단디 파르도 셈바 트 셰바 갑트 디 파르도 셈바 트 되는 그 파르도 셈바 트라 지 르 디세고나다 지 파라디나 파르도 셈바 심치 소드 더처럼 되나 파르도 셈바 닉자브제 더타 타로처럼 되나는 데 파르도 셈바 트 디베 되나는 다디 돈이 이제 내보장 그냥 어떤 것을 셋다 다음 돌나 도 파르센트비 lam tamchi yonsu zubada tsarab dina paradu shimba andi toni de arnyeji arnyebo chan ndakh shikna de ndatsirta ta songu yakasik 顶礼单根本上师，祈祷单根本上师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尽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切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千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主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此又分为诸圣道之基石皈依、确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罪障、研修金刚萨埵、积累损阳正量之共曼扎乐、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之量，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大乘之根本发殊胜菩提心。此又分为修持无量心、发殊胜菩提心、愿行菩提心之学处分3个科判。而前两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三，愿行菩提心之学处。此又分为修学缘菩提心之学处和修学行菩提心之学处分二。而缘菩提心的学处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行菩提心的学处。行菩提心的学处就是6度，不是持戒、安忍、精进、精律和智慧度6度。那么这个6度呢，就是宣讲的话广中略之分的。广的话分为36种，中的话24，略的话就是6度。那么在极的话，就是说已包括在大悲和空性当中，总之就是说般若乘的一切道都已经包括在大悲和空性和大悲藏之中的如是之法，而是在宣讲此法之中的。哦，是，他这里谈第个是这个换了萨拉希东尼当年纪你看的他年龄的比做不上几个么头是个呢，是节约弄说他东尼当年纪你看的说说买那个他东尼当你看年纪你看有的忙那边年龄的比做不上几个么头是的对。다 돈이 다 아니지 아니까라 다 탁바 친부 그대 상습 생활 름 파르도 심바 두부터 다텔라 늘 송어 바타르트 단디 다르타 그 돈이 다 아니지
니가 떠는 돈 신체 말로 봐서 랑 다 길라 기 고칠 때다 가르친 값을 또 손을 리식 那么此处选讲的萨拉哈尊者如是所宣的，空性和大悲乃是成佛无无之因，因此这个空性和大悲不应该偏袒。也就是说，总之就是说，大乘的菩萨之道或者般若乘的一切道，都包括在空性和这个大悲之中，如何包括宣讲的是此法。也就是说，那么在这个要证得究竟佛的果位，那么就是空性和大悲藏无物，如何去就是必须要无物而去证悟，如何去就是修持，那么也是宣讲到此处。哦呀，对，他当你的年纪年不真的，的结了上级中的年纪，去节蓬勃节制是东松把他们记得。当你的年纪年不真的，当进来几位他是松巴等，当你的年纪年不真的，进来几那，教育区级蓬勃，接触日东他们自己，懂得空的吃穿的日子。那么就是本师所宣的84000法门，主要的宣讲的目的就是在相续升起这个空性大悲藏的。如果你精通和通达这个空性和大悲藏的话，那么本师所宣的84000法门，你已经就是完全掌握了。对。当相续的心人不清的当，这样呢，大吧，当。zammu gumba zammu shupa zammu ta chim zana te stogdi janzina te zobi sanji ji komo topshit jirna maris 如果你离开了这个菩提心宝的话，无论你的这个见解多么高深，修行多么高深，或者行为多么高深，哪怕就是再真悟的话，那么无法成为圆满正等正觉果位之这个，就是说因无法成为的。哦，对，他对你讲的那的，当你的当年纪，你他民讲的呢，的他个شر المستقبل تمثيلنا تلها قمجي نغداجي تاچي جنديلا نزمجي تمدا يونريزنا يونري تانا تشر المستقبل ها قم نغدي جنديلا نزمجي تغ تا 탐친 진비 공호 때 모토지 지켜지나 때라 돈이다 니지니까 미비셔나는 때 탐디 조비산지 공호 모토르스 没有空性大悲藏，外道也有修这观修本尊、念诵这个咒语或者观修七脉或驱摄因果等等修法。虽然这个外道也有观修本尊或念诵咒语或者是观修风脉或者驱摄因果等修法，但是他们所修的无法成为是解脱或佛果之因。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没有空性和大悲藏。哦，也对。听的讲呢，谈的那他但那个做比赛的光盘子，透过电脑上的当地讲究的审计的那个的没他们这样的意思。因此，之故呢，要想得到究竟佛之果位，那么就是皈依和发心是不可缺少的。哦，也对。他看着，他那的说个讲究的审计的你不得，是拉贝的马森贝去了图什么公司，家刚去学了西讲，或者那跟近吃什么鸡蛋的，开始个有保险。第二，下了的人莫拉说别南极西巴的这的，不是你不讲没的，第二讲究的审计你不得。去安巴个，李当部为去年的，搞什么事不？咱他们自己
jor ngu jisum de ki de kai kone zobashi shigube zang tomen tamchin de konala zald tonni genre shi ba的 karchenri son 如果没有大号皈依和发心的基础，虽然表面上做广泛的这个温思修行，但终究没有任何实益的，就像联动机械在地面上建造起9层高楼，并且进行装潢、绘制图案一般的。因此，我们绝不能认为皈依发心是低等的法，或者是初学者的法门而加以轻视。必须认识到，一切僧道的加行、正行和结行、后行都已圆满包括在皈依发心之中。所以，不管你是好或是坏，或是高或者是低，每一个修行者都要做中修行，皈依发心是十分关键的。哦，也对。他的那所有吧，大的江州的sem接你本的你是老板的嘛子那出来都是家刚去是路些讲呢，他的会那跟起的是他吃什么个单的，开始个有吧些，对了，家里头莫拉说吧，南就些吧的那的，不是那的charm的，是上的高呢那的，开始个这样子起码让我说呢的心就热些。那么此处所宣班的，如果没有把这个皈依和发心的基础打好的话，表面上就是光做这个温思修，但是没有究竟的任何实益。就像联动机械在这个冰块上建立这个9层楼，而且这个楼房给它装潢或绘制图案一般，那么最后仍然这个房屋9层楼就会毁坏般的。哦，也对，当然是当我学过了嘛，他们去讲那对送人的热的呢。他都送要把带的我们端来那的，但的是那个我们说的他们去的了，他去把这个的没他们是因的事。那么此等祖师们也如是所宣的，实际也真是这样的。作为一个初学者或修行者的话，那么共同外类的这个就是说，修行是一个修行者不可缺少的法。对，的因那个呢。他这个告诉你，现在吧啦，他这个我们这个人办的他们知道呢，他这个还是现在这样子买的这个，除了娘是零卡就是个人啊，的图什么这么这个的西卡这个的，当然路西这个啥呢？他。的我们说当然这个呢，那个钱的个呢，这个钱呢，本来人的因素。因此，重要之故，那么此次就是说将这个前行并非是光单单是温，而就是说文思交替，而就是说也讲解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重要之故，如是而在做的。对，但对应的个呢，现在把他们去讲呢，的大圣个他们是那个我们说的他们觉得更进步的他这个没得他们是去南岛是怎么的图什没是他们是因此的这个你够是。如等，那么对这个前行的共同外前行和不共内前行，那么此等要认识它是重要性，或者说意义也是很重要的。需要修一个清净法的话，不可缺少的。那么大众要明了，要认识到此一点。哦，对，的我嘛，当然的人来讲嘛，都这个时候呢，的让买呢这样子来的。这个像这个什么讲论的那个过呢，日子呢，这是也那么的呢。我们东头看的呢，没得他没得，或者那塔尔瓦当，他们亲比公方是透过等你让的他讲论的什么讲那个的，没他没人的，讲论的什么讲那个没那塔尔瓦的他们亲比公方通嘛，但讲论的什么讲那个有那，塔尔瓦的他们亲比公方都是第。这个就是实际就是重要性的，并非是口说共同外前行内前行是重要，而实际它就是重要。你要得到解脱和佛的果位，它是不可缺少的。如果你想得到，必须要居住；如果你想得到，就是说如果没有这个皈依和发心的话，你想得到解脱和佛的果位是不可能得到的。对。
的江州的先进的你看他，然后吃咱们这个江州的先进的呢，学习呢咱们这个盘嘛，这个呢。这个是呢，马尔个呢，吃咱们这个江州的先进，学习呢咱们这个盘嘛，但江州的先进产业把这个人个。如果拉人个等个娘是领头个有关的意思。那么这个皈依和发心，并非说是会讲解，那么这个就是源源不注的，也不是称之为这个皈依发心。而皈依发心就是说，他的形象就是自己实践实修如是，而就是说道验，那么才称之为是皈依和发心的。哦，也对，这都关的意思呢。马多人那了说个江州的先进你不的去安巴。他江州的先进的列动话个区是因什么的？这改从我们西边这他们就用就是的可能做把戏习惯的也算他就全部他们到江州的先进的可能呢的作用呢是。那么此处也如是所现，皈依和发心就是并非是低劣之法。那么初学者修习的方面，而加以这个轻视的，必须要认识到一切僧道者家行、真行、结行都圆满包括在皈依发心之中的。那么此要认识，也就是家行、真行、结行已经圆满包括，就是包括在皈依发心之中的。此要就是实际的修持以后要认识的。哦，也对。他前边的拉玛当先莫瓦他自的生子他自当生古鲁扎瓦当后验证是把那么啦呢，今那上去就先去嘛买把是没比他没那意思。尤其对于那些享用这个行财、王财向上引导亡灵的上师僧人们来说，相续中具有一颗无为的菩提心是必不可少的。我也对的，但是因为前边讲拉玛当先莫瓦，那么他们去松布个大字的后个国际上的他们去到那进来，他上去个新的，就慢慢把这个没他们的意思。那么尤其就是那些享用这次行财和王财的这些上师和僧人们，那么他们的相续就是无改造的一个菩提心，那么就是必须要居住的。我也对。上去就心当真那秋个就用说，这点都是讲核酸质量呢，拍嘛都人都当然这样，不是人都可能的这边人来样，过去的你把么子把基金，是嘛俺送的着话嘞，我没把印的，的那刚是西来样，南看来下点不是，稍的下点的是，日子来上点的着话。我去托巴没把，$10是不是金就把说，我们这里那么这到有讲，进来上是不是先没不能读呢？没得帮，要那个东西不是个进来吧？你嘞，罗山没别，第啦，东部人的几生的呢，木给东部话说写着，他让是你个朋友嘞没别，上是不是先没有得把是进来有不能读呢？有的只是讲没讲。这样没讲，第二控制等等吧，也那里也送。如果离开了菩提心，那么再怎么样念诵仪规、做进出立障等等仪规的话，那么对死者或何人都起不到任何作用的。尽管表面上看起来似乎是在利他，但究其实质，也只不过是掺杂私欲而已。结果给自己带来的是享用行财的无尽罪障，并且后世也不得不步入恶趣的。对于一个修行者来说也是一样的，纵然具有如鸟一般的这个翱翔空中，如鼠一般的钻入地下，穿行山岩，畅通无阻的神通，以及在世上留下手印、足迹等各种奇迹的习气的神变，但如果相续中没有菩提心，那他一定是被外道徒或者比这个大魔头作用了相续，再没有别的可能性了。虽然这样的人最初可能会受到一些密心者的追逐、崇拜、恭敬和信奉、供养等等，但最终只会损人害己。如果相续中居住一颗真正的菩提心，那么即使没有其他任何功德，也会与世结缘的众生获得利益的。哦，也对。
단데 탐치도는 카르츠 콘데 우체가 셔르치나 발라치 셰데나티 디 상추지 셈다 잠존더니게 这个人过吃的，上去就现在讲中这个马人呢，这个但是这个松布个大子的和个果子是哪样的呢？得了喷没脱路，人个那么明白等个牛路得到。人来呢，得攀没脱路，就是开的我们去那边来山那里呢，得打的热水。那么之前也宣讲过，如果就是相续没有色受，这皈依和菩提心没有色受的话，如果想用行财和王者的话，那么对别人也无益而反而就是会就是自己有罪障，还不如恶趣正因。之前也如是宣讲过，在皈依和发心之时。哦呀，对。다들다버리 너 카르츠에 지난 발라샤니나 잠조다 셈짓 다 민크 데 다다 초가다 줍조선 쳇터듯이 저 흐선라 팜마토지데 키디 왜나 상라 타낙찬 싱두지데 요바 스타트 리스 팜마토는 리스 那么就是说，如果就是没有这个菩提心的话，再怎么念诵仪轨或做这个尽除罪障的仪轨的话，对于死人和活人都起不到任何作用。之前也宣讲过，比如说这个黑马上司，那么如此公案般的。对，对，对的是，恁这个拉马人不是个得上的，我是个那是个努力的，拉马是有。 디 라마데 다 탐정그 다 예담 신이 다 체제군이고 다 탐정그 예담 시데 더냐 니바 투비온 띠면 라마스 요즈식 那么喇嘛仁波切大恩在也见过这样一个公案，就是以前发生的一件事。有一位上师就是说以这个马头明王为本尊，而且修持以后得到了这个咒力的，有这样一位上师。他想这个心，他讲这个他这个马人，这个想这个心的讲着没把这个。 때 담전 그 다 접근되는 때문에 연습다는 담전 접다다 응가다 근데 응가는 접 되게 다 할음 말아 치 그만에 되지 그래 제나 치마라 다 안게 회나잖아 안게 말아 던치 자치 담서 어디는 그 말에 치키 산데나나 말리임 펜 낙다티 펜디 데말 심마트는 팀자这个我跟巴吞那么子有那些没有，就是他的相续没有被这个皈依和发心摄受，也就是说修持这个马头明王本尊念诵这个本尊的这个心咒之时，没有皈依和发心，那么他的咒力就达到什么呢？比如说在这个开水当中，以这个咒力加持以后，就是说。 沸腾的这个开水，70、80度的、80、90度的这样一种开水当中，把所有就是用咒力就是加持以后放在这开水当中，那么所有不会融化的。对，对这样的，这个对即使他的那么的对这灵安把灵上人的下去对这样的。 最后这个上司就是投身很低劣的这个所依僧。对，我从的他说的，对那么的灵恩的来的他，那也只能用他是，也只能用的，当然了，万根子用的，万根这个是不算是，万根这个是算的，第三用，他的那么的，对那么是个呢，他是灵恩把灵的，当然的用的。 te rgaho se gunre artache de on rgaho tana taranduchi de yidi te la marmbuch kun du kamanchi son tu son te tan der gonda tana yon rgaho dasat
대대는 때는 뉴스 스캔업 장이나 락업 장이나 팀다 문도 발송되는데 팀다 요탄 리스 那么当时是小的时候，我小的时候，那么有一回就他就是来到这个雅亲，就是那一个老僧人。那么当时就是说他就是骑着马，而且是歇着马鞍，像待在呀呢。那么就说他昨天就是说像这个歇下马鞍待在那里，没有让他待在这里，因为他到这吃住以后，最后会出现一种，比如说你不吉祥以后，比如是手断还脚断，这样就不吉祥事也会出现的。对，对么着的。的上这个sem da jam这个这个马子呢，他古么人家个单人呐他这个对了，对台湾的那这比当的吞呐，上这个sem个这个马子呢，对么着这个咱那大那真正对的呢，对马拉这个。napa thamchila mugtashtan chanz kawnanate nalli tagjananda kho thamchila phakudi da tare lan zori lan jojinanda yinridan jima tawnanate achike te achike nyagti walan ramda timda shaju taran会temda这个ndris 那么他们就是说修持本尊而念诵心度，因为没有被皈依和菩提心摄受，虽然他们修了以后修成相就是会出现，比如说这个黑马上师，他们这个就是对这个病人看一眼，这个病人会好转等等都会暂时会出现，但最后的话他都成为一条鱼大鱼。对tarta dasan yachina yonri wanganz yonri tarta yachina yonri wanganz yonri tata ringag de tunda de de akhshar nina akhshar de akhshar amaru so marbo malni sonata de ringag tabda de de chibdagina chitani tsigjimin timda yonris 比如说现今就是有个老僧人，就是他也就是念诵咒语，那么念诵咒语，比如说的把这个铁子烧成红红的，有咒语加持以后，那就12几天这个烧红的这个铁的话，那么舌头根本不会烧焦的，就是这样的。对的，有的，打上有的，而且个今年其实我的这个有的，这个的对的呢，吃路，我那马上。这个我打的给你，的吃吃他们，对么着？人家个啦，你把头人呢，但是大有那日子。那么现今有的，比如说这个纱布你装上水以后，手一加持以后，可以吊在上面，而这个水不会漏出来。那么现今仍然就是咒力，就是念诵咒力达到的这种，就是所修成之相，仍然是有的。对么着？有那日打上这个空巴呢提起龙通的，空巴呢提起龙通的。다 그렇거나 사블릭난 좀 만도 상고 남 냐다 되나 뒤치는 동데 더 그렇게 그도 사득난 좀 만도티 가지고야라 링악다다데 뒤치만 오지 뜸자 나니 바톤 다다야치나 요너리스 比如说就是漏雨，晚上下雨以后就是漏雨以后，因为就是懒惰就不想到楼上去，就是不让它漏以后，因为咒女加持以后就不会漏雨。那么现今这种就是仍然是有的。对。일단은 또 전부 방금 라마를 보지 과정 찍는 거는 과정 찍는 거. 남 있나 과정 넣는 거. 또 나와서 찍기르잖아. 다 졸라 잠조도 샘찜맥 손다데 때 과정도 남이 나는 거는 그래서 喇嘛仁波切大恩者经常就是合着这个老僧人，这就经常合着。为什么经常合着？因为就是说合着他的相续，就是没有这个皈依和菩提心所摄受。也对，得到印度可能的。上这个sem ta jam ron ni met tan dorna上这个sem da jam ron minna anamlan pertnere sajam zatan dox zatan retan tarvata tamsin chembi kombo 톰내리잖아 뜻톰말 뭐 톰지 찍게리잖아 잠조도 샘진 덤면 그래서 总之就是说你的相续没有这个皈依和菩提心，哪怕是你在空中飞翔能钻入地下，或者是手上这个石上留下脚印，或者说手中可以捏石块，那么此等都无法成为这个就是解脱或究竟成就佛的果位的因的。为什么不会成为这个解脱和成就佛之果位的因的？因为他没有这个皈依和发心所摄受。
对，你讲住的心机的个这个人过去了，那个其实的这个意思。因此，知过为什么要皈依和发心，要舍受，它的重要性、关要性就在此处呢。哦呀，对，前边的是Murtabagam yana don chimbujigila bandosami tirta lumbo ta zezire tere won chansanre shangchip ji senhwa ndere ko thar rangzani ga phomale mis shangchip ji sim yon ta bashi jilla yobartan dugna yondan zan chen metya tela country tondan damba yenri son 如果相续中居住一个真正的菩提心的话，那么即使没有其他的任何功德，也会是与他结缘的众生都能获得利益的。哦呀，对，단둥이 이怎么整个的，俺去这样的，对，这个你来这个안좀 제티 라인 사고 안좀 제티 때 콘그 샤르 뇽나리 짝 뇽 뜬두 이드인데 손질에 인터 그 짝 뇽 뜬두이데 데 다좀마 트스kel 안좀 제티 글라리고 제시 트치 뜬두 손스 데 다좀마 트스kel 콘 쪼나케 하고 다 친데즈가 콘그 제시 이게 머렁 같은 데서인데 다시 지다는 체크 특질라 상식의 셈요늘이네 더콘아데 론늘이 판토늘이 손들 dimda 손지였다는 레스 比如说以前按照人家这种迫切就是说这个手痛是一种血脉病，就是手痛以后当时就要求这个德香妈的活佛让他加持，当时德香妈的活佛太肮脏了，就是我太肮脏了，就是说对你无益的，当时家这人迫切就说你的相续有菩提心，因此之故能这个具益的，如此般等。也对，上去就先要特别是进来有不等那有的那人真要没见的那的，刚只短的单把等住人的意思。因此之故就是只要相续居住这个一颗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哪怕没有不居住其他任何功德的话，与他结缘者的一切众生都能得到利益的。我对，上去就先的进来有的那种的人啊人之人的。如果相续居住这个菩提心的话，善的结缘也能具益的，恶的结缘也能让它具益的。对。제가 송그 팀다 나가 뭐지하지 타서 샤지였다. 라마트 디 가포즈요스. 가포트 그렇게 맞바 니식식데 그 세군으로다 그이 저접 알아다급사 또아 알아 밤늦게와 쳇 처마데 쉐데 든지 이스 드리디견는다 와르시 가포테 롤론 야르 로뇽시텔라 든지 머게와다 첸드시 차가 노노노노 드과 딱다마르토마 메스 그 다야라 롤론 체론티건 다 흑카 세군으로 다 리알 론토 체론티건 다 그렇지스 다군 드과 딱다 마스토 자가스 코 요는 마리 섬데 그렇다 그나 냐르와 마스토 조사 요는 마리 든지 삼즈시 那么小的时候听过这样一个公案，就是以前有一个就是说在家人，那么他一生当中就是前半生当中几乎就是说偷盗、守夜，或者说总之就是杀生，或者说研究都来的，就是十种不善业都会做的，也就是说这个此生或者来世的这个因果都会毁坏的，也就是一生当中几乎都是所做的都是不善业的。我也对不对？ 그 롤론 지나서 롤론 지나는데 때 짝졌어 다 그렇게 다 니시즈간 드과 마르토면 코냐르와 마르토 조사미 든두상 짝졌어 那么到了年龄老了以后就非常害怕，因为一生当中所造的只有恶孽，那么做了恶孽以后所去处只有这个地狱。对，这个大嘎儿，
체스토 때까운데 듣고 머게와 마스터 시간은데 기와즈 미 다코 냐로와 끼나 마스터스 담코한 교사요는 말을 삼데 던주다 취즈 죽거나 죽거나 맥 던주삼 다 추르고 삼들이데 다 떠나 그렇게 사차는세 그늘에 코라 사차더나 라마 마트 라마 샹치 세과세 그나 라마 지과 라마 샹치 그 셈다 단 라마 요스 다 대학 zenyi ta kun dirwa chi mo shokota te nganzi da te dirwa zu jaktambe te nganzi jagna ta dindur tum jonerene ta ke lotab chiga mekene te nganzi den joggo tun samdes 那么当时就非常害怕，因为前半生的话只有恶孽，一次果报的话，他唯有去地狱的。因为年龄老了以后，虽然害怕，但是修持善法的时间没有。那么当时他在想，那么怎么办呢？此时他们这个地方有一个非常好的、相续有菩提心的这样一位上师，但是善缘与他就是结缘是无法接上，因此只能以恶缘结缘的话，都能获得解脱。因此之故，他就想只能结恶缘了。对。lama tsa zomo zyo zogzyo desi zogzyo tikone te nyinsi sonda de ta lama tsa gokha son zomo de ki chena sonda de te lama ke kosa de kirke wi cheken zomo kono koyin te chida jayon na jao Draton Jona Draton, Larton Jona Larton Jo, Newton Jona Newton Jo, Tay Jona Tay Jo, 他这一就那块之间的事。那么当时他就在这个上司家有一个偏母牛，那么当时他就投到以后，在这个上司能听见的地方就喊投到偏母牛，这是我，你要就是把我当做原地，就是说这个放这个你的军队，或者是放这个本州，或者放这州立，做什么你都做吧，就这样说。对，对，拉曼波桑为的就俺特有性乌云，点特有变特长，可그토고트라 그저와 홍다데 가능 착주 흐소나 춤템만 그저께 야라 그토가 홍다데 가능 고마주 흐소나 춤태인 때 만식단特당제 들리는리스 那么你不说就是你有咒孽吗？放咒吧。如果从楼上掉到楼下吐血，那么你的咒孽不是很殊胜。如果从楼下掉到这个楼上，而且口中吐这个牛奶的话，那说明你有咒孽了。你放咒吧。对，对的的对，贵上的跟对，拉玛跟听的是，拉玛跟听，拉玛跟听的的对，对的跟对，认识的，但是对做个那个，就是跟空巴里那送的的，对空巴里面的，njab chak se jiyo nere yar njab chak da de tundu yidigin te nja lama mason da te nja neke da chirang da yukangu kuzhuk yarate katogan pam da te kuru gomazin thoma kayins te katok yara kuzhuk yara katogan pam da katogan ho da kanang gomaz chik da te khson resi 那么就是这个上司就放咒了，就放咒以后，有一天他就去帮助一家人去修房子。修房子之时，就是说必须要抬的话，就是比如说藏地有个就是如同跷板子，就说从这边压的话，那边就把这个东西抬起来。因为这个就是没有压好以后，最后这个那边很重，把自己就抬到就是楼上。因为这个时候刚喝这个牛奶，就是所吐的也是牛奶。对，Romans can Katoyaram de Hesson Risi. She's the on Risi. 最后就是这样，就是他自己也被敲到这个楼上以后，因为刚喝牛奶，所吐的一身牛奶就这样就死去了。对。The Kirkusam Jucham Rizina, Tam Lamata Ko Dana, Ta Shanchi Sanfayan, Ko Nerva Ton Marin, Ko Ta Duachin and Jin Niba Yon Ripsam, Lama la Tapa Yujin Linrit, Lotamin, the Star the Muma Sonrit, if Shanchi Sanfayan, the Mangaina, the
那他是这么想的。那么当时因为自己是造作恶孽，就是说因为这个上师是具有菩提心的，有这个咒力的，也就是说他会诸的一次之故，他会这个就是得到这个把他就是诸到这个是这个极乐刹土的。因此之故，他是居住信心当中如是，而就是说如是去做的。那么这样去结上恶缘的话，自然也能得到利益的。对不对？当然。那上去就sem的原呐啊，但原的那人这个面呐，那的人呐，这外讲那判断，我们这外讲那判断，对不对？这是。因此之故，这此处也如是所宣的，就是只要居住一个这个就是菩提心无畏的真正的菩提心的话，没有其他任何功德，结上善缘也能具于利益的，结上恶缘也能具于利益的。对，他说这个拉米纳子啊。라미어 거자 라미어 상첩되는데 다 지금 팀다 두제 팀 출러는 자제 통진도 탐지도 판토제도 지금 라미 두제라 상첩 그 세면은 거는 다 타나테 그 좀마 보는 양쪽도 거는 판토는 타나 대 라미 라마리 포는 거 롱어서 좀마 보는 양쪽도 판토요제도 되게지因此之故就是上师的这个法衣，或者是说这个头发，或者说这个密变，就是熏或者享用的话，为什么？就因为上师的相续具有这个菩提心的。因此，这个哪怕是就是上师的这个阴影与之相助，或者上师这身上的这个就是说风或者是气味相助的话，都能具有的原因，就是上师的相续有无畏的菩提心所致。这么这样的人，这大上人呐，这个。소발람 거니까나 우체가겠나 뜬주 상치고 셈 곰다다 몰름 뜬주 대가까이 거는 거나 남이나 몰름 대변 천 몰름 천 대변 거는잖아 다 다근 통티 전르 점마 폭 기비 쳤다 동을 실라서 드르와 토비 셈체 말리바 인자람 라미지 선전지 다서 몰름때 아니 영어든 되거든요. 대란 몰름다 따나 몰름다 돌고 몰름다 뜸체 몰름다 터너리데 근죽도 몰름다 티 점버다 왔는데 몰름 되고 근데 몰름든 되고 근데 그것이 뜨거리지. 我们在修道当中就是说这个菩提心的这如是而觉发愿，如是而觉发愿的事实啊，如何去发愿呢？见闻一处居住无因者，对无恭敬会供养会之生称者，与无结缘之一切有情，就是愿能这个就是文殊上师慈悲摄受者。因此这个此发愿者。时时都要发愿，做重要发，做建言发愿，时时都要发愿。发愿的原因就是说，以后也会能如愿而成的。对，那大个木lâm等对的到那他拉马人不切，等着送的，这个人不切个，等着送，很个送的，等着个送达尔些的，他会这个会那他送我个的，然后这个上的人的那的。ताना जैसे कैच तोरगों जैसे कैच सोनी जैसे कैच यहाँ दिवलामा से जैसे कैच यहाँ दिवलामा से जैसे दिवलामा से एक में किवलामा चका कम देना चिरसों जैसे कैच अन्य यहाँ तो जैसे मों एक इंद्र कैच कोई तंडा जैसे रंग ताश्ता के ते मोलम सिमचलना थों टी टंडक थम चिक फन जब समझे मोलम यहाँ तो मोलम तमना ते नाम से कितना ते मोलम नुब सोती कौन ते zen la te ngoma te ton ti tar trama phogna yan chute te zen ngan dirwa thokse tela te pan togna res 喇嘛仁波切当恩者和长给阿仁波切当恩者也如是而去宣讲过。比如说，这个就是这个加持，如果熏香般的，比如说现今有些藏传弟子不是打了金刚结以后，让这个上师也吹一下加持一下，那个上师也吹一下加持一下，如此般的就是加持很多次的，如此般的就是见闻一处，如是时时而去发愿的话，最后修到圆满之时，真的就是见闻一处都能如而具意的。哦，对，对呢，원전 사지 원전 상집 생활 강나有密吧，很把的没做马拉说吧，春南他们去比上집생활的嘛有不得说呢，第那刚是个人家今那上집的生有把的没把西干的，专门的几讲，俺的嘛都刚是个错的刚是个没容易说吧，
Dinarang Jilla Shanchip Sim, Gungi, Jipi, Latam, Lamar, Giu Tobola Soba, Tela, Saint Jirnuchin the Hit, Rangilayan, Anil Jeton, Tonyambata, Monhita, Tangan Toba. Yetum lai jan tomala sobal lam takji yondan tar no ache shoya tela tan ne ponjer me bi shanchip ji sem kompil tan dobran dugna teni yondan yember de takjet gasti dedagla ten samne ji shanchip ji sem jabrat dugna lam tar no wa dedagja dchi warchi sin tam sinch malok sinchlok lam yember da dom mazave Chapter Tarnility Toba Chuma Mayambati Gilachina, Yer Komala Tabata Tarno, Omala Shamta Nejila Soba, Tomo Mayambashi, Musti Chimo, Tamiba Yenri. 然而，我们根本不知道菩萨主于何处的。经论中说，在屠夫、妓女当中也有许多以善巧方便度化众生的菩萨，所以很难了知其他菩提伽罗的相续中是否具有菩提心。世尊也说，除非我与同我者，无人能量他人心的。因此，我们应当对您自相续升起菩提心的任何本尊、上师、善友等做征服想。对自相续而言也是同样的，自己认为已经证悟了实相之意，获得了神通三摩地，面见了本尊等，无论出现任何表面的道相功德，如果以此使自己的慈悲心、菩提心无有推展，并且越来越增上，就可以断定这些道相是真正的功德。倘若以此等事慈悲心、菩提心日渐渐退，那么这些表面上的道相也无疑是魔障，会邪道。特别是如果自相具升起了无为的实相的证悟，就一定会对上师三宝具足虔诚的信心、清净心，对下六道众生具有不共的慈心和悲心等等。哦，但是当多那人个进来，相信的心。Jilla ta chikan jugnak ta lamata rgi tobola soba te tok tamche ngumata sar jirnu chindu hitin jokkoner tela gi khirnin se lama ze koner ta rang sem jilla te shanchip je sem kon martin ne koner ta yedam jilhai jan ja jita nelu tengan ji jila soba te tok tamche tonen te ton tak chiga yon mar ko na ten di ko na ta nelu yon tok ba yen ten jonte shanchip je sem de jilla te yon tok ba jilla chi yir koma la ta ba da tagna woma la shamba ta nye jila soba te chi ona ta tim yo gum kar sok ba se yon tok ba sta ba te res 那么就是让自相续升起这个菩提心的上师或善友，对此等应该作为正负想，那么此等也应该称之为上师或善知识，应该这样的。如果就是说自相续没有，就是让这个菩提心无法升起，无法增上，哪怕就是你居住这个三摩地或者念见本真，都是无意义的。如果就是相续，就是真实的正悟，就是升起这个菩提心，那么这正悟之相的话，那么自相续的这个慈悲心和菩提心会增上的。如果出现这种的话，那么这个真正的无物之相，就是说正悟之相，应该是此相。哦，也对不对？这呢，俺的做那个做的群众可有没得那个进来上去个心啊？对他把他当那等下他马上那这就那他的。去样到班这个呢，大家对，他们那像这个sem sambal上不该这样子进来没进，他们还给我们那个这给我们这不他们人家那就些个的呢，他去样到班就没那事。自相续这个就是修密修正法或者清净法有没有修密修正，自相续有没有升起这个菩提心、信心和净观，日趋增上，那么说明你也正在修行清净之法。如果没有，而且只是观想本尊或者是念诵心咒等等做了很多，但是自相续的信心、处理心或信心此等没有增上的话，那说明你根本没有修成清净之法，也无法具欲的。哦，那是他对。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unam de tamchida ziba ni de tomni ni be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chuba chibin sole joa julvare go
Marne bame